高原膏使用的真的大大的提高了我们高原百姓日常生活的安全性、简便性。用平时的普通锅来煮肉的，需要1个多小时的话，用这个锅就能更快、更安全。我们自己的村子一共有98户，目前已经有72户已经自主购买了高原锅，覆盖率真的很大很广。身为一个人大代表，不仅仅是这个高原锅为我们广大老百姓带来了安全感，更是需要将我们国家的各项方针政策、民生扶持这些带到我们的群众身边。